起来关心天气。今天清晨持续受到冷气团的影响，辐射冷却效应非常明显哦。北部的低温只有11到13度，局部地区像是竹苗的近山区平地，甚至有8到10度左右的低温，非常冷啊。不过还好，白天起冷气团就减弱了，气温也回升。北部跟东半部高温是22到25度，中南部是26到28度。不过各地都需要留意，这个日夜温差还蛮大的，适时的调整自己的衣物穿着了。至于降雨方面，水汽是偏比较少一点，各地都是多云到晴，还算蛮稳定的天气。只有在花东会有零星的短暂雨。但是另外要注意的是，这台中以北、东南部地区，还有恒春半岛沿海空旷地区跟澎湖有比较强一点的强阵风。要是从事海边活动，一定要多加留意安全。